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蛋糕。这次呢是带来一个我们全新4.1一个舰船一个排行，从夯到拉完了，也是参考一下我们这个新的是吧？不过因为压缩了一下，所以有些可能会混到一起啊。不过有些这里可以看到我们上了一个专门的紫洛雷标识，就是一个特殊的。但是其他的灵能武器，像灵能飞机，因为战斗机不太好用，灵能裂解就大号裂解，然后以及灵能天云，那个射程太近了。所以那3个不单独列出来，因为他们并没有那么的至关重要的作用，所以就只考虑紫洛雷了。好的，那么我们就进入一个正题。首先第一个是我们的一个副后啊，给到一个 NPC，它的配置太屎了，要么 HP， 要么 HG， 打的不能兼顾，再打很多东西都会吃屎，像打 AI 呀，打什么东西，要么吃导弹，要么没法拦截的，要么吃导弹，要么没有及时输出，很屎。不过凑合着吧，毕竟他这个航母巡洋还能打很多东西的前中期，暂且给个 NPC。然后第二个，我操，好，第二个金泰实体，我们的真正的矿物，强大的武器，动物船，6根电弧，飞机，它都可以比较不错的。虽然并没有享受到我们新版本灵能武器的一个福利就是了，不过它依然表现还是很不错的本身。不过嘛，它比较卡顿这个问题给它降分了不少，不然它其实一个非常好的船，要是它没有那么卡就好了。然后下一个就是我们版本新进的最强大的船，泽洛矿区。我们泽洛矿区呢，这东西高射程、高射速、高命中、高追踪，因为本身5灾的这个矿区会带30追踪，所以你最起码是有45追踪的。那这个情况下，你的75命中、45追踪的泽洛雷可以几乎反一切敌人，无论是任何类型，你只要摁矿区就行了。可能它有些地方表现的不是很好，但是它可以很好的对付大多数敌人，就是不是最好而已，但也足够了。需要值得一提的是战术算法需要泽洛雷，但是不是泽洛雷需要战术算法，因为泽洛雷本身的输出和双伤都是足够的，它不需要战术算法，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武器，不要搞混了，这里专门的提一嘴啊。然后下一个的话，迷宫夫后，拉完了的东西跟这个差不多，但是造价的问题差太多了，维护费也一样，所以直接扔到后面拉的一批的东西。然后下一个的话，我们放一个普通的矿区。普通的矿区的话，也是可以差不多的，都是高命高追的，但是它没有泽洛雷中子雷，因此你只有一个，你要打远程的基本就是动火中子，或者说远古巨炮加2个纳米云旋风导弹这种打一打拉扯。这个的话其实也可以解大部分的敌人，但是不好打一个速正，因为它不好打一个速正，因为没有什么可靠的一个远程双穿。不过除了速正以外，它其他的敌人都是可以打的，比如说像是各种 AI， 像是堕落呀、中子动能都是一个挺不错的。然后还有恶魔呀、虫子也是可以用它的，打虫子就直接中子，然后旋风，然后孤岛。打恶魔的话就直接远古巨炮旋风、远古巨炮导弹，或者说直接动能导弹也行，不过需要点更多射程。基本上也就只有打速正是不太适合的，不过它也不是硬打不了速正，你可以考虑把它换成一个就是毁灭者加裂解加孤岛的一个配置，也是可以打，但是肯定是不如矿户的。这基本上所有东西也是都能打一打的。然后是岩居兽啊，我们的第2个夯第3个了。尽管没有吃到这个灵能的武器的福利，不过它依然本身180射程可以对付大多数的敌人，也是都比较不错的，没有什么特别的短板，就是移动这个角速有点麻烦，需要你会一定的操作，不然的话不是那么的好用。然后下一个的话，给一个天阳旗给到一个人上人，他在打常规战争都挺不错的，但是不太适合打一个天灾。其实要给到要么人上人的倒数，要么 NPC 的第一，他基本上的地位就是一个。他打堕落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东西，因为传体很高很难死，他打堕落可以直接硬换，然后本身也可以选择最大号的，然后上6电弧伤害也比较高，也能给那个堕落打出战损。但是打天灾就不是那么好用了，特别是速正这种，速正女王它不好用，但打虫子和恶魔还勉强可以用一用就是了。然后是驱逐。驱逐这个东西有点说实话挺烂的。现在在 3.6 版本之前，有些人应该知道，就是巡洋的一个评价就是你能出巡洋就是一个什么屎样的东西。
能出巡洋马上就可以跳战列了，因此就不要巡洋了。要么就不要这东西啊。现在呢，这个评价给到了一个驱逐。驱逐这东西比上不足，比下也不足。你比下的话，护卫这个东西高闪避也有炮击是吧？也不太需要这个东西。你比上的话，巡洋太过万能了，导致他压根都用不了什么东西，它的作用太少了，而且很快就能出来一个巡洋，科技差距也不是很大。因此驱逐的一个作用，而且驱逐闪避又低，又容易被各种 AO 各种武器给打死。什么 L 槽基本都可以尝试把它斩掉。一个比较尴尬的东西吧。唯一的好处就是点防比较多，但是点防不需要太多，它只要有一些就行了。而就算它点防比较多，你还给带个那个远古动能那个东西又比较费文物，你还得点个远古飞，不然可能还续不起这东西。要是让它给战勋提供一个就是点防的话，下一个是给一个泰坦。泰坦的话，这个作用基本上是打比较有限，它可以打 AI， 只是清理效率很低。然后它主要是用于打多洛，因为它伤害很高。打多洛的话，它的因为这伤很高，有斩杀，不用担心多洛逃跑，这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当然打其他的嘛就不是很好了。不过它可以选择去无伤一个速证的小队，如果你的射程足够的话，泰坦是可以无伤速证的。但是打虫子之类的就不行了，虫子的话有飞机它没有办法解决，恶魔可以打。女王的话提供个 debuff 就得了。然后是雷击，雷击的话也可以给到一个夯的一个评价。泽洛雷导致的，虽然可以如图所示看到能源不是很够，但是因为灵能脑问题本身加10追踪，因此就算再差的情况下，他打护卫这种90闪避的护卫也是有10追踪的，剩下的就是堆量就行了。200多合金其实也不是很贵，因为它泽洛雷这个东西很强，可以硬换很多东西。既然如此，顺便再放一个拉完了的东西，这东西我不做过多评价，造价太贵，维护费，维护费，哼。然后是战巡，战巡的话，它应该在泰坦后面一点，也可以在泰坦前面就是了。泰坦主要还是数量有限，要数量没限的话，战巡肯定排不了前面，战巡就放前面一点吧，也跟上人的位置。战巡这个东西，如果你的就是怎么说呢，它还是造价亏的一个问题，以及没有一个 P。如果你要是成本，你要是你的就是合金产能足够，那么你可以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合金产能足够，你要是打速证啊、打恶魔呀、打多洛呀，都是可以用战巡，打 AI 也可以用一用，因为你的本身拉扯的话不是那么容易吃到鱼雷。你在合金足够的情况下，它的表现就会比战力好一些，就是在打多洛那几个的时候，因为它可以用更短的时间拉出更多的一个火力，因为你的同剑容的输出也会更高一些。但是如果你没有那个造价，就不要使用战巡了啊，那个东西就不是你该碰的了。当然你要用战巡也注意一下，不要无脑 F2A， 不然你要是贴脸吃鱼雷的话，这是吧，并不是什么一个很好的东西。你要出事了那也没办法。下一个呢就是战巡的战列老生常谈，比较非常万能的东西，造价比较低，维护费相对来维护费也还行。不过要是它是同样的输出要是比这个战巡高一点就是了，但它本身又有 P， 所以很多时候都是比较万能的。但除了女王不太好打以外，大部分东西都还是很好处理的。接下来嘛，再给个我们的护航，也是一个泽洛雷版本的护航。泽洛雷版本的护航呢，高闪避、高命中、高追踪、高射速、高伤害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不过因为你是文灾嘛，你是肯定有解码器的，而且是能源会比较充足，因此它相比雷击来讲的话，它的命中追踪会高很多。高命、高追、高射速、高追踪，而且它本身还有自修，表现的是要比整体比雷击好很多的，因此它的地位在雷击之前。尽管要贵一点，但其他的数值弥补了这个问题。然后是它的普通版本。普通版本的话，它这个护航我们可以给它排到一个顶级的一个水准，大概就这么一个吧。在矿区之后，普通版本的话，因为没有泽洛雷，就像矿区一样，这两个都是没有一个泽洛雷的问题，所以说他们问题都差不多，也就不再赘述了，都是一样的问题，缺了泽洛雷。然后下一个神秘刺锋，神秘刺锋这个东西的话，泰坦的 Plus 在打很多敌人是可以有一个不错的一个表现。不过嘛，数量有限，当然悖论泰坦也是一样，这两个其实地位上来讲的话是不相上下的。这个打虫子不太好打，这个有飞机打虫子的部分你会好打一下，但这个数量更多，因此这两个整体来讲是不相上下的。
当然各位可能还有什么其他的一些想查的东西，各位可以尝试用一下我们藏经阁啊，恰个饭啊，希望各位理解。藏经阁呢，可以通过我们左上角这个域名自己输入或者说搜索来进行一个进入。使用方法呢，就是比如说我们搜群星就可以在这里点一下，然后我们群星，然后比如说我们就搜舰船。搜出来了之后呢，就会有一个简单的一个 AI 的一个总结可以看到，但这些因为是爬一个就是各种各样的地方，可能会有点问题。它会通过就是像 Wiki 啊、B 站啊、什么游侠啊、星空啊、英文 Wiki、贴吧等多种地方进行一个汇总的一个 AI 总结，因此是比较方便的。但是它因为就是弄的内容又比较多，所以可能会有一点问题，就是有些错误回答。那么这个大家仔细争辩一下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接下来恰饭恰回来了，我们接着继续。这时候我们是一个泽洛雷的一个神秘战巡。泽洛雷这个神秘战巡的话，可以考虑放到这个矿区和泽洛雷可以放到这个矿区和护王的前面，因为本身的战巡的这个东西，我们一开始就是那几个 L 槽嘛，你带了也没什么用，你带动能又打不出有效输出，带光矛大部分敌人都用不上光矛，带光矛没啥用处。那么导致呢只能空着。不过现在有泽洛雷之后的话，它就可以解这个问题，2个插电弧4个 G 的泽洛雷。可以在大部分敌人都表现不错，不过依然是一个问题，没有一个就是点防。如果有点防的话，那么这个位置可以排到在战列之前了，但是他没有点防，所以说就只能暂避往后了。但是他表现是不如一个护航的，因为护航的一个闪避都是比他更好的，整体来讲是护航要优于他。那2个电弧反而有点多余了。然后是2个动物，2个动物其实没有什么好说的，都是参考一下我们这个水晶一样的配置，只是这2个造价要更高，并且速度要更慢一些，因此没有那么好。然后是一个拉完的东西，矿群，船体凑合，造价不错，900矿，相比正常的巡洋是要便宜的，但是槽位太烂了 ，LMMMSS， 一个 L 2个 M 2个 S， 这东西打啥都不太行。打 AI 的话勉强能打个拉扯，打恶魔也可以勉强打个拉扯，打虫子没有 P 没有 H， 没有 P 和没有 H 导致打不了很多东西，而他又本身又没有一个基草，也没法带一个鱼雷之类的，导致他基本只能打常规的小作战了。后期这东西也查不死人的烂东西。拉完了，然后给个会的话，整体评价可以给到一个人上人，因为炮击脑的一个问题。它的也高闪避、高射速、高拉扯，你还可以给它，如果点一个孤岛的话，基本上就可以达到一个人上人的一个级别。在解决大部分敌人时都表现不错，但他在打女王和打多洛的时候表现不是很好。打多洛的话，会因为就是本身它容易跑了嘛，你就算是孤岛，其实也打不出很好的一个效果。打女王的话，则是单纯的输出不够，所以只能排到一个人上人。如果他能再解决其中一个问题呢，他就可以排到一个顶级了。基本上的话，这边顶级都是有一方面有点缺陷，人上人缺陷更多，好像就是万用的。然后下一个拉完的东西，一只猪，蜘蛛，你就是只猪吧，不做过多评价。逆纹恶蚁这个东西算了，我们等会儿再讲它，先讲它的包地吧。它的包地我们给一个人上人的一个评价吧。本身那个基草的输出很高，可以大家都知道的，但是因为射程太短了，又容易被拉扯。拉扯这个东西看的最重要的是射程，移速不是那么的重要。射程是决定性的因素，移速是可以尝试弥补一部分，但是在超过一定程度的射程之后就无法弥补了，因为整个星系大小是有限的。而射程超过一定程度之后，这个东西会因它本身的逻辑问题会非常的屎，烂了一批。就那样子吧。然后灭纹恶蚁可以讲一讲它的包地了。难兄难弟，但是这个灭纹恶蚁相比它的这个普通版本来讲，造价更贵，维护费更高，成本更高，建造时间更长，输出倒是高一点，存活率但是下降的，因为它本身的闪避从40点降到了一个20点，那因此这点来说，给个 NPC 差不多了。其实我很想给它给个拉完了，其实也没有多大的问题。它跟矿巡，不过它毕竟还是可以，你要是资源足够，可以出一车拿来打一打什么速正，打一打女王。你要足够的话，它整体表现要比矿巡好一点，但也就这样子吧。这东西我觉得不用过多评价，给个倒数第一吧。
啊，算了，倒数第二，倒数第一是你的兄弟。造价太高，维护费确实免费，但是根本拉不出多少无限的船。我们将步入满天繁星，满天诚星，哪有满天，是吧？那下版本还有 AOE 呢，这使了一批的东西。不过现在它的地位应该不会再降了。下版本就算有 AOE， 它的地位顶多也就是从这儿到1到2和到1的区别罢了。哎，反正都是你们俩难兄难弟。哎，造价问题，曹位问题。不过，如果你要是有泽洛雷的话，其实还是可以的。虽然能源依然有一些问题，可以看到，如果我们要用这个的话，在没有暗物质的情况下，要么放弃跃迁，要么放弃一个推子，有点尴尬。但是泽洛雷本身的数值加上灵能脑又可以补追踪，其实还是可以打一打的。在如果你是75年或者是80年的后期，那勉强还是可以拉出一个不小的数量的。但是你想搞这个东西，只有一个虚境铸就纳米飞可以搞到这玩意儿，而你想要搞暗物质又需要一个五灾，你又没有那个什么暗之链嘛，或者你打一个堕落，这导致一个情况，你能出这个情况基本都是你能出矿区的一个情况，因此完全被优化了。除非什么呢？你达到一个非常的后期，然后你不想要出一个很大的剑容是吧？然后又付不起这个维护费或者说什么的，那也可以选择纳米。比如说300-400年的后期，那你可以出个几万的泽洛雷纳米，那纳米泽洛雷是吧？但它本身又缺一个炮击脑，航母脑又有点差，哎，勉强给个 NPC 吧，至少它真的有盼头。但是下个版本吧，这东西一坨屎了，不好评价。巡洋舰的话，我们可以给到一个人上人，因为它本身是一个非常万能的一个东西，在前中期，无论是航母导弹，这个是什么非常一个低配的打 AI 的配置了。航母导弹这东西完全不跑军事科技都可以打 AI，或者说动能中子，这个打大部分东西都表现不错，或者说裂解鱼雷，打一个强大的近战。虽然裂解鱼雷现在都被恶意的淘汰成啥样子都不知道，都已经没了，但它的表现依然还是比较不错的，大部分敌人都有一个良好的一个表现。虽然它在中后期基本上用处就基本上没有了，但是它本身还是比较不错的。中后期除了像是速正，或者说以及女王以外，还有大量有战列舰的 AI， 它表现还是不错的。不过它也不是不能打战列舰，你可以带一个动能中子，中子的反大也比较不错，可以勉强打一打战列舰。然后是雷击，雷击的话，这个可以给到一个人上人。之前给他的评价是一个特化解，这里我得给做一个补充说明，它的特化是指的是所有人。特化解，但是特化的是对所有人的解，它无论什么配置都可以用，就是无论是 AI 呀，还是堕落呀，还是天灾，都是可以使用的。但是你再打一些敌人，比如说就是点防比较多的，像是堕落是吧？那么这个你需要对应的量才行。如果你只要你的量是足够的，比如说像弄点纳米给云孤岛啊之类的，那么它就会有一个非常恐怖的输出。它可以打出非常好的，本身3人射程又有爆发，因此它的表现在恶蚁是比较好的。如果恶蚁没有点防的话，恶蚁是换不过雷击的，它会被雷击给摁到锤。恶蚁是换不过雷击的，然后雷击本身又有爆发，它在很多地方表现也是比恶蚁要强不少的。而且就算你不打近战，你还可以换换远程，你打一些东西，比如说你甚至可以考虑去玩中子雷炮击。虽然这个东西有点抽象，没有打盾的，但是因为中子雷它甚至是个远程120射程嘛，因此在很多地方打 AI 你补一下命中追踪也是一个不错的选项。虽然打 AI 的配置虽然有很多种就是了，是基本上它大多数都能打出来一些特别烂的玩意儿。比如说这个东西，在打生物船 AI 时，生物船一定有肤后，而肤后一定有飞机，而飞机会跟飞机打架，好吧？那么纳米这个小伙可以扔一边了。然后是蜘蛛，蜘蛛可以给一个 NPC 的评价，它主要是拿来给刺锋什么的，或者生物船长大用的。至于本身嘛，那个光环不指望它，所以这个困境蜘蛛直接扔到后面。困境蜘蛛又贵又不知道它唯一的好处是可以上6个辅助槽，但是没太大用处，不如上2个小的。而矿户线的版本其实有点尴尬。给个 NPC 吧。矿户的话，你打 AI 还勉强能凑合用。打多洛的话，因为呢，你要么裂解，要么是孤岛，这2个都没有斩杀，都不好打他的舰队。你要打恒星基地的话，如果你用矿户打恒星基地，应该知道战损其实很严重的，
特别是像宝之类的，因为它的输出是比较有限的。然后它这战损又很高，因为就200传体打一下基本死一个，难就是活下来。因此这些东西也就是评价没有那么高了。后面打天灾的话，它基本上也就只能打速正了。当然打速正的话，如果你有泽洛雷，那肯定用不上这个东西，或者说一些其他的。因此它现在用处比较有限，基本上就打前中期的 AI， 或者说就是一个速正，其他的基本上用不上它了。然而四风的话，给一个拉完了的一个评价，给一个 NPC 的一个评价。整体来讲，它其实应该比就是矿户要好一点。虽然它射程比较尴尬，就120射程，但它的速度120，速度也有120，它在打 AI 时表现是肯定要比这个矿户好的，高射程、高移速，又有拉扯，本身也是一个全项的差，还是表现不错的。在打多洛的时候呢，因为高传体还有全项差的问题，表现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常规战争是一个表现很不错的一个东西。在打天灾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如果叠了射程的话，它的表现要比这个像是矿户好，因为爆发之类的都是很高的，导致在打速正时，它的输出可以瞬间消掉速正很大一笔。当然，这前提是你要叠射程，如果你没叠射程，别用这个东西；叠了射程，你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打速正的。打其他的嘛，打虫子没法打，打恶魔你叠射程也是可以打的。女王至于女王你想都别想了，这不是他该碰的东西。然后再补2个之前忘了的东西，一个是泽洛夫后，大体上扔在这附近吧，其实都差不多。战旋后面，一个是泽洛巡洋，其实这2个整体来讲都是差不多的，但是因为他们这2个都是4键容的大船是吧？你要往上比说生存能力，但是不如这个战巡的射程远，没有那么安全。你往下的话，不如雷击的数量多，死得快，这东西死得快。因此这2个的话，其实这卡中间不是很适合，都是4键容，这个2G，这个3G，但是它呢可以由小长大，免费白嫖，也不是这个是一个好处。而这个呢，则是3个 G 就通通公用的那种，但他又拿了这东西又没有一个点防，不过也还凑合吧，只能说就打一个爆发。但这2个打爆发为什么不直接上雷击呢？不过你要是生物用这玩意儿，那只能用符后雷，别的船也没法装啊。所以其实没什么好办法。好的，那么我们这个排行就到这差不多结束了。如果各位有什么想法呢，也欢迎在评论区里提出。那么再见。